常期望能够把我们基隆打造成为亚洲最有爱的城市。好，那我们这一次的这个主题啊，就是九个字，就是抬湾头看日出，拥抱爱好。基隆市113年元旦升旗典礼地点移师到城际转运站举行，政府宣布今年的主题是以抬湾头看日出，拥抱爱。这一次我们的这个年终晚会是办在23号礼拜六嘛，所以说大家终于不用再赶场了，就是31号可以好好的在家里面休息，然后呢隔天早上5:30的时候就可以来到我们的城际转运站，然后一起参与这场活动。在6点的时候呢，也会由我们的世纪狮子会这边呢，他会发放这个热饮，然后提供给现场的民众。那首先呢，也会由我们的这个视障音乐家，我们的哲成老师会来为我们表演非常动人的钢琴的曲目，然后也会请我们的这个月儿执行长也会率领大家一起来唱我们的国歌，还有国旗歌的部分。那大家会在一个非常快乐、非常喜悦的一个环境中，一起来欢庆我们的元旦升旗典礼。记者会上邀请了基隆音乐爱心大使、视障天才钢琴家许哲成，基隆基督教会和青年舞蹈团出席，将在元旦升旗活动中带来演奏和表演。升旗活动将由抗癌斗士卢延珍和市政府发言人余志明共同主持。那首先我非常的兴奋可以参与这一次的活动，因为这是我第一次终于跟基隆市有一个正式的连结。因为我妈妈她是基隆人，所以我从小其实也是常常来到基隆跟基隆爱乐合唱团，也就是这一次的表演团队一起练习合唱。那其实谁能想到生一个病居然还可以得一个奖那我觉得生命自会找到出路，上帝为你关了一扇门，但他真的会为你盖一扇窗，所以我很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一起拥抱生命，拥抱爱。今年是在台湾头拥抱爱，看日出拥抱爱，那因为爱才是最核心我们活着的理由跟意义，所以我们希望展现出在生活当中已经去实践爱的这些团体跟个人，他从个人的生命的奋斗，所以有抗癌斗士怎么样面对疾病，怎么样勇敢的往前生活。那也有我们的城市视障音乐家我们哲成，那他更是用音乐来展现生命的力量。那当然爱乐合唱团还有我们重信教会还有005团都展现了他们在社会公益面的实践，那我们就希望把这些美好的公益的活动的领袖们能够一起在我们2024年的元旦的时候，一起让社会大众一起来思考我们可以怎么样去思考爱的议题，展现爱的行动。这是我们这一次在基隆肩并肩然后一起拥抱爱最核心的精神。元旦升旗典礼首次移师到基隆城际转运站广场举行，活动从清晨5:30开放民众入场，并在6举办升旗活动。市政府将规划神秘的小礼物送给现场参加升旗的民众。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